好，我们看一下那个第4册的第1章的单元，介绍是这个空间的向量这边。那空间向量的话呢，我们前面单元已经讲过了嘛，对不对？空间向量，好，向量之前已经学过了，下面学的空间。那空间的话呢，你把它写上去其实我们讲空间说出来就是立体的观念，就是讲的是立体空间，立体空间的概念，你把它写上去。那简单的说呢，它就是会有3个坐标，会有 x 轴、y 轴跟 z 轴坐标。好，那这边下面已经告诉你了，我们说这个除了之前所学到的上下左右的观念之外，现在多了一个前后。那前后其实讲就是讲那个 z 轴的部分。好，可以了那我必须先讲一件事情当我们讲到立体空间的时候呢，就变成了以前很多东西呢，到现在之后就变得不一定了。比如说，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给你听。比如说，我想请问你，2条直线如果没有交点，会不会平行？2条直线，如果它们彼此之间没有交点，会不会平行？如果在一般的平面里面的话，的确是会平行。可是，在立体空间里面呢，不一定。为什么？我们之后学到的东西叫 Y 型。什么是 Y 型？你知道吗？这叫 Y 型。比如说，这有一条直线长这个样子，然后另外一条直线呢是长这个样子。你就看到我在画什么东西，你知道吗？你要想象是那个两个立体的空间就是我必须要用那个立体空间去表示。比如说像这个地方，这支笔跟这支笔，对不对？它有在同个平面上面吗？没有。好，那一个是往这边跑，一个是往这边跑。请问你这两支笔有没有彼此之间有没有那个交点？并没有，对不对？可是它平行吗？它也没平行什么叫平行知道吗？平行是说我在同个平面上面，对不对？然后呢，彼此没有交点叫平行。可是因为我已经不在同个平面上面了，所以呢，刚才讲的东西就不一定成立了。所以我先讲一下，就是原则上呢，当我们讲立体空间的时候呢，大部分东西跟一般的那个平面的观念，就是讲的那个直角坐标是一模一样的。只有少数是不一定的，那你要背那少数不一定一样的就可以了。这样子会了OK， 好，那我们开始看第一个，我们先介绍的是直线跟平面的关系。好，直线跟平面关系，那重点呢有下面这4个，5个，你可以看一下。重点这5个，来，第一个我们先介绍的东西是如何可以决定一条直线。好，把它画起来。第一个，两点可以决定一条直线，对不对？2个点就可以决定一条直线，像这个地方，这个图没有？2个点就可以决定一条直线。那你们觉得老师不讲废话吗？它原因是为了带来下面那个东西，就是那什么情况下可以决定一个平面？先介绍怎么样可以决定一条直线，2个点可以决定一条直线。再来另外一个是，我给你一个点，还给你一个方向，比如像这个地方没有？我给你一个焦点，给你一个坐标，给你一个点，然后呢，告诉你说它可能往某个方向跑，比如往东南方或是往西北方这样画出去，这样也可以形成一条直线。这样子，好，记下来好，第二个，我们介绍的是那什么情况下可以决定一个平面呢？好，这把它记下来就很重要，总共有4个。请打星号。这考试很常考，他考当然不会考这个图他考你是说利用这样的观念去把你答案找出来。比如说第一个，我给你不共线的3个点，我给你任意3点，假设3点不共线的话呢，这3个点就可以决定一个平面的。画起来很重要就是我给你任意不共线的3个点就可以决定一个平面的。第二个呢是我给你一条直线，还有呢线外面一个点，这样也可以决定一个平面。那其实我跟你讲，第一个图跟第二个图其实是一模一样的意思。为什么？你把这2个点连起来，不就是一直线吗？那换句话说，你再给我一条直线跟线外一个点，我也可以决定什么东西？一个平面嘛。所以这2个其实观念是一样，只是它条件不太同。一个是说我给你不共线的3个点，另外是我给你一条直线，还有线外的一个点。好，那第3个是说我直接给你2条直线。其实这个图跟这个图呢，我跟你讲还是一样，为什么？你把这个点连起来，然后你把它延长出去，请问你它跟它们一样，还是一样意思吧？对不对？因为它其实说穿也是给你一个点、2个点，然后呢，其中第3个点到了交叉的地方而已，其实它也是2条直线其实2条直线跟不共线3个点意思是一样的。
好，所以记下来哦，不共线3点，或是给你一条直线，然后呢线外一点，或者给你2条直线交加的也可以，甚至于呢你给我2条平行线呢也可以。好，2条平行线也可以决定一个平面，所以总共有4个状况，好吧，记下来哦，3个点，还有一直线1点，还有2条直线，而且这2条直线很好用的地方是在于说，不管你有没有平行，都可以决定一个平面，所以这个把它合在一起，把它写上去就是2直线可决定一平面，把它写上去。这个法比较常用。哦，为什么呢？因为我给你3个点，我也可以把它换成那个什么2条直线嘛，对吧？像这边可不可以？问你一个问题，我如果给你线外一点，给你一条直线跟线外一点的话，我可不可以换成这样的形式？可以啊，我就过这个点跟这里面任何一点没有做连接，然后转化直线方程式，对不对？好，所以等一下我会告诉你怎么去把它找出来。好，但是你把心想记下来哦，2直线可以决定一个平面。为什么？你知道我要你写这句话吗？为什么？为什么要你写2直线可以决定平面？因为这句话跟这句话很像，2点可以决定一直线，对不对？我说2个点可以决定一条直线，所以2个直线呢可以决定一个平面，所以你猜，那怎样可以决定一个空间呢？当然就2个平面嘛，对不对？哦 ，OK， 记下来哦。好，再讲一遍，2直线可以决定，2个点可以决定一条直线，2个直线呢可以决定一条平面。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那平面跟平面呢又有什么关系呢？像这个地方，这2个平面跟这个平面有可能是平行的，也有可能怎样？这个平面跟这个平面怎样？会相交于一直线。好，除此之外还有没有别的？我的意思是说，2条平面呢，它们2个重合在一起，可能出现状况是什么？平行，对不对？平行就完全没有交点嘛。或者是如果有交点的话呢，那个交点呢是一条直线。第3种是什么？知道吗？做成就是重合，就2个平面完全一模一样，那叫重合嘛。可是我想请问你，这2条直线的那个交点共有几个解？这2条直线，讲错，对不起，这2个平面，这个平面跟这个平面的那个交点一共有几个解？因为答案是一条直线，对不对？而且它是无限延长的哦，注意哦，它是无限延长的哦。你现在画看起来这个平面有没有？它其实平面不是就这样子的，是无限延长出去的，听懂吗？好，因为它是无限延长出去，所以它是往外一直不停的扩展的，这个也是。所以请问你，像这个地方怎么样？这个平面跟这个平面一共几个交点？答案是无限多个交点，因为它的解是一个直线嘛，所以它是会无限多解。好，那跟重合结果是一样的，为什么？因为重合也是无限多解吧。好，记下来哦。好，再来我们看一下直线跟直线的关系呢，有下面这几种。第一个平行，好，画起来这个应该不难。再来呢，交于一点，相交于一点。OK， 第3个就该讲的这个地方打星号叫 Y 型，这叫 Y 型，看到没有？我现在画这个图里面呢，看这个地方有没有？我现在画的红色这条线呢，就是 Y 型的部分。哦，这个红色的线跟这个像这个红色的线，它们本身是 Y 型的。中线的虚线的部分就告诉同时相交于2个点，就是代表说这2条线呢没有交点，可是呢它们2个呢也没有平行，哦，这叫 Y 型。所以2条直线总共会有这3种情形。好，那以前在国中的时候呢，只告诉你2种嘛，平行跟相交于一点嘛，不过第3个对不对？先告诉你第3个叫 Y 型，可以了哈 ，OK。好，再来直线跟平面的关系呢，会有哪些？直线跟平面。直线跟平面关系，有像这个地方看图看得出来，一个平面跟一个直线，2个是平行的嘛，对不对？还有呢，这条线呢跟这个平面呢只相交于一点，就是它这样射出去，对不对？射进去里面，它只相交于这个点。第3种是告诉你说平面这个直线在平面里面，所以它会变重合，就落在平面上面，所以它当然会有重合，会有无限多解的状况，它就相交于一点，这样子，可以了哈。好，这样问题。好，那第1个单元介绍只是告诉你一些基本的观念而已。好，我们快速讲一下哦，它讲什么东西？第一个，如何可以决定一条直线？就2个点。如何可以决定一个平面？就2个直线。第3个介绍是平面跟平面关系，好，就是平行跟相交于一条直线。
第4个介绍是直线跟直线，好，就是平行相加于1点，还有这个歪斜。第5个介绍是直线跟平面的关系，好，直线跟平面的关系，好，分别是平行相加于1点跟这个直线在平面上面，这样会了哈，可以吗？那你去想，他干嘛没事神经病给这些东西？我们先看东西是几何，对不对？你去想哦，这个直线可以转换成什么东西？如果转换成那个未知数的话，转换成代数就变成一个2元一次方程式了嘛。哦，那只是平面你还没学到，平面的老师的平面怎么表示？如何用未知数表示？我们等一下教你。好 ，OK， 这样可以了哈。好，那我们现在看看范例1，第一题看怎么做。